南投县议会安排亲近高空观景步道考察行程，县长林明珍率观光、财政及公务等各处室主管到场陪同。议员们在参观后，对高空观景步道才营运两年，不仅成本回收，还为县库注入千余万元收益，带动亲近地区的观光发展，肯定县府打造观光新亮点的用心与成效。县府两年多来投资7000多万元，打造完成1、2期亲近高空景观步道，光是门票清洁费收入已经超过了800万元，目前成本已经回收，并持续增加盈余当中。南投县议会特地排定考察行程，邀请议员实地了解状况。有议长率领我们37位议员到清境来考察县政府所投资新建的清境高空观景步道那么我们两年来总投资经费大概花了7000多万。那么现在这个门票的清洁费的收入也达到快要8000万了很快的就收回成本那么我想这个清境也是要由于我们新建这个高空观景步道那么清境这地区的观光发展才能够持续，那么民宿业者也有因为清境高空观景步道带来的观光客相互衬托可以说让清境这个地区的观光数量人数都不会衰退所以我们也非常感谢我们清境农场提供土地由我们县政府来兴建能够建造这么一个全世界最长的高空观景步道我们这个步道系统工程主要的设计构想，为了让议员了解亲近高空景观步道的建设以及管理营运情形，县长林明珍率同观光、农业、财政、主计、公务等处室主管全程陪同，并向议员进行简报。之后并由县长亲自导览，邀请议员实地了解高空景观步道的现况，也让议员体验亲近地区的好风光。今天很高兴能到我们亲近的天空步道那我想今天走了以后个人感觉就是风景非常的好而且又加上整个县政府的建设，周遭的环境都非常漂亮。今天跟我们南投县政府由林县长所带领的团队跟我们的县议会共同来走我们的高空步道实在是真的风景非常的美也可以说是我们全台湾最美的一个高空步道，欢迎大家有空一定要上来我们清境这边走一走。这个营运以来都是很赚钱的一个这个高空步道我想除了促进地方的观光产业以外也对我们邻近的这个原住民地区除了增加就业的机会以外对我们的农产品跟这个观光产业相结合，相对的对我们原住民的经济提升能够让他们都能够赚到钱除了亲近高空景观步道促进亲近地区观光发展之外，县长林明珍也说，未来将再针对邻近的合欢山暗空公园争取投资新建天文台等设备，提供游客完善的观星解说服务，让亲近观光轴线能够更加亮眼。白天走高空观景步道到青青草原欣赏这个绵羊，那么晚上就到我们樱花观赏流星，那么天文台可以提供很多的设施给大家来看天空的透射，晚夜间的透射所以我们暗空公园是亚洲第二座国际认证的一个暗空公园，所以清境地区我们一定要好好把它发展成为国际的一个观光一个景点即将推出的我们暗空公园的这个部分，让外地的游客从白天一直到晚上都可以停留在我们清境的这个地方这边的民宿也相当的优质，还有我们的餐也都蛮有特色的有空的话不妨在这里邀请全家大小一起来游亲近吧。实地体验 1.6 公里的亲近高空景观步道美景，县长以及议员们在步道中沿途谈笑风生，除了享受亲近高空的蓝天美景，对于县府发展观光的用心，县议员皆相当肯定。
同时感谢县府用实际的行动增加亲近地区在地原住民的就业机会。记者张东仁、仁爱乡采访报道。